哇，快来看这个 Destin， 不得了！你看一下，有没有用就满满充的，要是说每一个月都充2000，好。Destin 是一家电池制造的香港企业，在印度就900千瓦闪充电池技术进行市场推广。这一技术对于整个电动车电池领域来说是一项革命性的突破。看看它 ，Destin 研发的电池组最大充电功率高达900千瓦，与特斯拉最高的250千瓦、保时捷270千瓦充电功率相比高出3倍，仅需4分钟40秒，即可将电池由零瞬间充至80%，并且提供500公里的续航里程，这个真的很不得了。Destin 闪充电池在3000个电池充电周期后，仍可保持80%的电池健康度，相当于电池为电动车提供了150万公里后，电池仍处于健康状态，厉害。